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来到方的言，我是方专。你可以看到我后面这个位置就是这个火车残骸的位置啊。经过放大，你还可以看到火车燃烧后的样子。那么现在这个地方呢，有警察在附近维持秩序，然后有一些施工团队在做后续的收尾处理，所以砖头呢没有办法去到那个车边上去。有的工作人员呢把我拦起来了，我尝试了2次，跟人家也商量了，但是不行，所以咱们还要符合规矩。然后这个位置呢是在居民区啊，我不能够在未经人家许可情况下再深入了，所以呢我们在这儿看看就得了啊。那么这个背景就是这样子啊，你也看到了，这实事证明，我相信不需要我再给你拍什么布告牌啊，再拍什么地理位标什么的，告诉你我在哪里，这里就是被传说中的所谓的美国版的切尔诺贝利啊，这个俄亥俄州的东巴勒斯坦镇啊，这个镇非常非常小。等会儿我可以给你们看一下我开车从这儿经过的视频，非常非常小，小到像这个周奇墨段子里边提到的说别的地方说打车去哪儿，这儿打车去红绿灯，我看到也就1个或2个，也不2个这个红绿灯，非常非常的小的一个小镇。那么目前来看呢，经过我路上经过的这个一路上来看的话，人民的生活基本上已经是这个秩序恢复了正常。那么砖头一路走来，看到不只有3到4家媒体在各个角落进行各种各样的采访啊。刚才我还遇到当地的一个老大爷，我问他说能不能接受采访，他说不了，这2天呢都烦了啊。他们内容呢就是大概就吐槽拜登政府，告诉政府要赔钱。那么砖头因为今天不是专程来的，我是正好出差路过这儿，所以顺便给大家拍个视频。我没办法在这里说住个像那个说的一样7天6晚，我没那个闲时间。然后呢，有些人呢，你说杠精，我这儿来了，你也不会信，对吧？你还要让我吃这个食物，吃1顿不行，还得吃几顿，最好是我吃死在这儿，这些人才会信，才会让你看我永远是对的。所以永远没有必要去跟杠精举例子。反正我的诚意已经摆在这儿了我已经开车到这儿了。正好呢，砖头来了之后呢，还下起了小雪，下起了阵雪。今天这个俄亥俄州这边还有这个阵雪预报。那么整体的气温呢，倒不是特别的低，现在的体感温度大概是在3、5度的样子，或者是0度的样子，不是很清楚但是总的来说呢，还是可以承受的，不是一个很难受的状态。那么总的来说呢，对于这件事情我个人觉得，当地人们的这种心情和看法，既跟粉红不同，又跟粉红有些相同，只不过真理和谬误在一线之间，所以粉红把很多事情、很多问题它夸大了。什么意思？现在呢，很多的居民就表示，至少我接触到这2、3个人表示说，我们肯定是要跟政府索赔的，因为你可以看到这个放大的这个视频放大的图片，它离这个居民区非常非常近。这美国很多的城镇，尤其这些老一些的镇子，都是这个样子。之前没有事故的时候，什么事都没有；那有事故的时候，肯定要受影响的，不用猜测的。在这种情况下，你别说油罐车翻了，你就算拉了一车大粪从这儿过，洒了，影响我们家了，肯定是要索赔的。但是这种情况是否像粉红说的那样这地方不能活了，人们都不能生存了，完全没到这个程度。所以观众朋友们，我们假设一下，如果问你一个问题，说你是否相信美国政府，或者你相信美国政府的依据是什么？真正的美国人他会回答说，我们不相信政府，但是我们相信人民现在还能说话的一个权利。至少在美国，民众可以拍着桌子跟这些镇政府市政府要求赔偿，要求监督。也有很多的媒体在这里报道这个事情，没有被404，没有被消失，没有被以煽颠罪抓起来。这种事情本身，我认为就是一个非常有价值的一个监督的机制。所以这次的事件，有人说20年后，他们肯定好多人都活不下去了。那你说这是怎么看呢？对吧？如果按照现在全世界的癌症这个新发率的话，那很多人20年后确实都活不下去了。那你怎么能够证明一定是这个小镇上出了问题呢？当然在这个泄露最核心的区域，还没有来得及撤离那个区域，一定有一些人来不及撤离，他的健康一定会受影响。那么这个事情究其原因，政府有没有责任？当然有责任。这种化工这种运输，你为什么不开辟专线，或者是你为什么不在走一些没有这些民居经过的一些荒无人烟的地区，保障一个安全？政府完全是有责任的。这个不是说我来这儿以后就一定是为了说粉红说的我们完全都要反对，也不是完全这样子政府有政府的责任追究它，但是有些粉红的心态，它完全是一个看热闹不嫌事儿大的状态。按照他们的观点，就是小镇就不应该活了，就美国都不应该活了，整个俄亥俄州都不行了，美国人都要饿肚子，都要饿死了。这样，他并不是在讨论这个问题，而是想把这个矛盾激化，以掩盖自己的不幸和未来可能遭受的不幸。这种弃人有笑人无的精神，我是非常非常鄙视，也非常非常抵制的。
啊。我今天来到这儿，主要想跟大家说一点，就是很多事情，怎么说呢？实践出真知，你亲自来到这儿看啊，看这个所谓的什么切尔诺贝利什么什么这样的事情，你就会知道哪些在网络上是传言，哪些在网络上是瞎掰的扯淡的话语，对吗？啊，我不会转行做一个专业的调查记者，我只是今天顺路路过来这里，正好赶上风雪。你们听到背景里边这个火车呼啸而过的这个声音，对，这条线路因为很多的货物延时之后，现在正在加班加点的几分钟甚至十几分钟就会通过一辆火车在进行运输，非常的繁忙。所以这个问题是美国政府应该去头疼的，他们有的是需要去头疼的这样的问题，去如何规划路线，如何投入这个基础设施建设。美国的相关问题有很多需要去解决，但是只要监督权还在，只要客观只要我们能够用独立思考，很多问题都不是问题，都可以进行一个解决那这个雪呢越下越大了，咱们今天就聊到这儿。等会儿后面呢会给大家放一些我在路途当中的一些见闻一些这个样子，大家可以看一看，在一个不是很发达的美国一些地区，它是一个什么样子。确实呢是平时我们平常不太容易看到的一个景象。好，那我们前面部分呢就先聊到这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拜拜。OK， 大家可以看到我是从他们的麦当劳出来，为什么呢？是因为他们小镇全镇仅有一个麦当劳，其他的什么快餐都没有非常非常小。这个镜头没拍到，在我的这个车的右手边就是一个大摄像机和3、4个机组人员在那里拍摄采访。因为我这个很少在外面来拍，所以这个没有拍到经验不足。然后这是这个小镇的第一个红绿灯。你看到两边这个建筑非常的旧。镜头拍出来可能你感觉看着还可以，实际上你在现实中你去开的话，那个墙板那个木头的光泽，都掉得差不多了。就整体感觉，这是他们的市中心，就是不是，这是他们的镇中心，最中心的地方。但你可以看到非常的旧。这是第二个红绿灯这是它的第二个红绿灯。然后我们往前走前面是加油站，然后你注意看前面这个坡这个位置，对，这个地方就是铁道，就是从你们屏幕看到的这个角度往右拐，如果顺着铁轨走的话，就能走到翻车的地方。你看我这个车颠簸就是刚过铁轨，然后在前面不远就是这个小镇的北侧的尽头了，就这么小。不好意思，它还有第三个红绿灯，我还轻视它了，我以为它只有2个，它实际上只有3个。然后开到这边了以后，你们可以感受得出来这个房子就更旧了。你看到旁边这个一栋一栋这个小洋房没有？就旁边这一栋一栋这个小房子，对，这个小房子非常非常旧。就它旧到什么程度就是那个木头感觉都完全的，就是快锈坏的那种感觉，就整个外板。这个房子你如果就是下车去看的话后来我就把车停到边上，我后来又回来又走了一圈，太冷了，手都冻僵了，我就没拍。那个房子的感觉你直接第一眼看上去大概是能有个30-50年，甚至可能更长甚至可能更长。
看到路上开始是有行人，有这个老头老太太在聊天，还有开的这辆车，这些车辆，这些车明显一看就不是那种媒体的记者车。这个美国的媒体的那个记者车，他们一般都会选择那种比较大的那种，就是像大型 SUV 那种，就是装设备嘛，装摄像机，他们摄像机很大，还有很多设备。这到头了，这就到他们小镇几乎是最西头了。这边过不去了，我要去做一个掉头。这个就在我镜头的右前边就是事故现场。那么这边我转回来，看到没有？我要跨越这个铁路，在我现在这个镜头的左前方就是事故现场。你可以看到这辆红色的卡车，他们在处理这个事故。就是他们现在在这里在进行处理，我现在具体不知道去处理什么，我问他们，他们也没有说。但是你可以看到这个穿这个黄马甲的这种施工人员，然后还有这种运载的运输这个车，有说法据说是要把这个当地周围那个浸染了含有一些物质的土，你看又有一辆车对吧？这都拉过去的，据说他们是要把这土都给挖掉，然后就在我前面车头的左前方就是这次的事故地点。那现在前面就过不去了，我必须找一个地方先停一下。